欢迎收听由喜马拉雅原创独家出品不朽凡人，作者俄式老五，播讲小编 C 烟水笑。第788章，神族强者归来。莫仙友可知道大仙帝之后是何境界？风晃没有直接回答莫无忌，而是问出了一句不相干的问题。莫无忌点了点头，倒是听说过，应该是道帝吧。不是说太上天的紫昌洛就是一个道帝吗？凌驾于所有仙帝之上。风晃只是不屑地说，紫昌洛也只能在天上天那一亩三分地嚣张一下，他敢来宇宙桥吗？莫仙友，别看你在宇宙桥毁掉了论道台，打了弥飞商会和河西行修会的脸，实际上在宇宙桥可以轻松拿下你的强者就不下一手之数。尽管莫无忌不这么认为，但也知道风晃不是无的放矢，宇宙桥比他强大的人一定会有，而且还不止一个是真的。但要说轻松拿下他来，那也太小看他莫无忌了。还请风道主指点。莫无忌心里不这么认为，语气还是很谦逊地说。风晃点点头，他刚才说话有些直接，就是想要看看莫无忌能不能成长起来。如果莫无忌嚣张地认为在宇宙角可以称王称霸，那他也就没必要继续结交了，因为那种人绝对成长不起来。莫仙友，宇宙角之所以没人对你动手，一是很多强者都不在，二是宇宙角势力交错庞杂，各扫门前雪，一些势力巴不得你大闹弥飞商会和河西行修会，对手减弱，他们的势力自然会膨胀，这也是为何你毁了论道台，对付了弥飞商会也无人站出来的缘故。风晃所言莫无忌还是很认同的，他在弥飞商会动手的时候就知道宇宙角是怎样一个奇葩的存在。风晃又继续说，刚才我询问你大仙帝之后的境界，那个境界我也不知道，但绝对不是道帝。道帝听起来似乎是种境界，但是太过笼统，和仙帝几乎没什么本质变化。听说在仙帝圆满之后，只有获得神位才能更进一步。莫仙友，神器你应该听说过吧？尽管莫无忌也猜测仙帝之后并非道帝，但在听了风晃的话后，对这个认识是更加清晰起来。他连忙说道，神器我听说过，在天外天走廊的宇宙壁里经常有神器下来，听说超越了仙器。风晃微微一笑，宇宙壁下来那些神器只能说是垃圾，甚至连仙器都不如。当然神器和神位之所以能够被人知道，并非有人去过神位之界，而是因为宇宙壁落下那些东西所蕴含的信息。这次宇宙所有的强者都不在，是因为有人在虚空之中发现了一位神位强者的遗迹，听说那里不但有更高级的功法，正得神位的手段，还有顶级的神器。你说的那个紫昌洛一样也过去了，否则的话无论是弥飞商会的会主仙一萨，还是河西行修会的安雪圣，都不会让你轻松走出宇宙角的。对了，那仙一萨就是你口中的道帝，尽管道帝不算是个境界，但至少我不是那千一萨的对手。莫无忌心中一凛，他不是怕打不过千一萨，而是担心千一萨做一个道帝，很有可能有资格启动宇宙角的困杀阵，一旦宇宙角的困杀阵困住他，他还真是难以遁走。看样子他必须尽早跨入仙帝层次，否则的话始终只能做一枚棋子。多谢风道主指点，莫无忌站起来抱拳说。风晃一笑，你在论道台上斩杀的那个屋里
是神族的少主，一个可以吞噬神灵根，时刻进化升级自己灵根的无上天才。这样的一个天才还没有成长起来就被你杀了，不怕？风幻话还没说完，一道传输飞剑便落在了他的手上。尽管莫无忌修炼了自己推演的星海神诀，很容易就能破开那道飞剑的禁制，但他并没有这么做。风晃的神念扫进了那传输飞剑，脸色变得有些难看，而且沉默下来。莫无忌没有再犹豫，楚神落的神念直接渗透过去，那些许禁制在他的神念下完全没有作用。传输飞剑的内容清晰地被莫无忌看到，上面只有一句话，请风道主无论如何也要留下那莫无忌半天，我神族四名道弟将会在半天之内赶到宇宙角。莫无忌心中一沉，一名道弟都是他仰望的存在，四名道弟也许他真只能等死。尽管知道内容，但莫无忌还是没说什么，他想知道风幻会怎么做。风兄，什么事情啊？一边的季枯疑惑地问了一句。风幻则叹了一口气，一点琐事。对了，莫仙友，如梦不弃，不如去我道主府共饮一杯。莫无忌心中暗叹，他知道风幻的选择很正常，但心里还是颇有些失望。本来他打算将风晃当成朋友，准备去正道先帝之后联手在宇宙角站稳脚跟。风晃和他交往的目的显然是先投个资再说，对于风险那是半点也不想冒的。莫无忌站了起来，对风晃和季枯抱拳说，和风道主季贤友的一番畅谈让我获益良多，这次就不打搅风道主了，咱们后会有期。说完莫无忌便转身就走，半息都不停留。等等莫仙友，我府中还有一些宇宙壁的神器，虽然算不上什么，倒也可窥得先帝之上境界的一些端倪啊。风幻赶紧出声。莫无忌转过头沉声说道，风道主的好意我心领了，我现在有些事情需要去找一个人，不知莫仙友要去何方啊？知道莫无忌留不住了，风晃还是问了出来。四处转转吧。当这句话说完，莫无忌已经带着颜月容离开了西楼。怎么？感受到风晃神色不对，季枯又问了一句。风晃皱了一下眉头。神族让我留下的莫无忌，他们半天内就会赶到宇宙角。我还是小看了神族对巫力的重视，我本打算结交一番莫无忌，就让他离开宇宙角，只要莫无忌离开后神族还没来，别的事情都与我无关。没想到我还没来得及让莫无忌离开，神族就传信过来，这是威胁我来着。风晃的确想做个风险投资，只是没想到他的投资过程还没有完成，神族就给了他传输飞剑。显然神族对他的秉性倒是摸得很清楚，对那个巫礼也是非常重视。季枯则疑惑地说，那莫无忌急匆匆地走，会不会是知道传输飞剑的内容了？风晃摇头，那绝无可能，刚才空间没有神念伸展波动，就算有，这飞剑有禁制，也不是那么容易破开的，那莫无忌就算是七级仙阵师他也办不到。风晃之所以敢这么说，是因为之前莫无忌破开巨川戒指禁制的时候，他感受到了莫无忌的神念伸展和动作，而刚才他根本没感受到任何的神念伸展动作。不用管神族了，风兄刚才已经留过莫无忌，留不住啊，再留的话那就得和那莫无忌动手了。季枯安慰说。风晃默认了季枯的话，没有再说。刚才的过程他可是录下来了，神族传信过来他可以帮一下，但他绝不可能为了神族一个飞剑就去和莫无忌拼命打斗。
在莫无忌走下西楼的同时，一艘飞船法宝迅速接近了宇宙角。飞船法宝上有四人，为首的一名男子脸上带着黑白纹路，浑身杀气凌厉，强悍的气势几乎要将周围的空间全部撕裂。这是神族的道地强者无望，他不单单是屋里的祖辈，更是屋里的师父。刚才我们传飞剑给凤凰，凤凰会不会不阻拦，反倒直接告诉那莫无忌？说话的是无望身边的一名老者，他的皮肤像是树皮一样，说话的声音也犹若一个漏气的风箱。他周身气息环绕，显然修为不会比无望低。无望冷冷地说，任何人杀了我神族少主，也会急着离开宇宙角。凤凰此人我非常了解，他喜欢投机。如果我没有发飞剑于他，他说不定会结交此人，然后让此人快些离开。我发了信息给他，他还没有那个胆子泄密。直到我们半日才到，他会出手留下那莫无忌，至少半个时辰左右，这就够了。敢杀我神族少主和三名仙帝，我不将此人挫骨扬灰，灼烧魂魄，我无望就枉修炼了这么多年。大荒哥，是不是神族的强者来了？莫无忌带着自己急切迅速地离开了宇宙角，这让颜月容也感受到了一丝不对。莫无忌点头，没错，刚才那传输飞剑里的内容是神族让凤凰留下我半天时间，神族的四名道帝就会过来。颜月容松了一口气，还好半天时间我们完全可以走掉了。莫无忌冷笑一声，半天，我肯定如果有半个时辰就算非常了不得了。神族在利用凤凰的投机心理，凤凰看见半天或者不会全力出手阻拦于我，只要能留下我半个时辰，就等于帮他们神族尽力了。我肯定不用半个时辰，神族就会出现在宇宙角里。颜月容这才发现自己太过稚嫩，随即赶紧问道，那我们去什么地方？去烈虚，我有烈虚的预见，只有在烈虚跨入仙帝之后，我才有资格回来和那些道帝论论道。莫无忌祭出了逆空舟，带着颜月容直接没入了浩瀚虚空，片刻之后便消失得无影无踪。不朽凡人本集播讲完毕，欢迎继续收听由小编 C 和捏水笑为您播讲的不朽凡人下一集。